1895年，李鸿章在日本马关签订甲午战争战败条约期间，被军国狂热分子小山丰太郎袭击。与尼古拉一样幸运，李鸿章只是被子弹擦伤了左脸，没有大碍。与金田三藏一样，小山丰太郎最终被判处无期徒刑。时任内阁大臣伊藤博文大怒，怒的不是伤了李鸿章，怒的是因为此事的影响，在马关条约的签订中，日本将丧失一部分主动权和利益。